开始啊！现在时间8:06，应该晚了一点点。8点钟那个时候人没有，没有什么人。我现在把手机直播的音乐放了，搞忘了，我现在去把它关掉。手机放的音乐，我现场放的音乐都完全还不一样。看吧，现在应该有20多个人在跳。看。下午我去把那个音乐关掉，搞忘了。
来越有特色了啊！真正。妈的，面对街头的嘛，一样子的，刚一样的。还有一根绳子，加吧，没有了吧？应该道具都没有。他穿的颜色都不一样哎。哎呀，真远的，他们后头一件了。那啥？转他们拍黑的，都一件，他们跟远的。好。我走太近了。不是变焦的，他们是变焦的镜头。不是啊，好像不单个男孩子，有点凉啊。来了。看下子哦，这个长焦，本来以前今天我去租那个501-400的，但是我想买，我想算了，暂时不要买。买了之后那个镜头不好出手，现在买的是7800块钱，网上是8900多。我租它10多天试一下，我租了应该租了第4次、第5次了，还没下手呢，我准备。先看一段时间，因为这现在镜头在涨价嘛，腾龙都没涨。明天我去租吧，明天就租一个，我把我另外一只去拿上。这个机器是定焦的，不怎么好，就是画质很好，但是要随时跟着走。我那另外如果电焦的话，就直接在中间就不用动了，就不用跑了。Okay.
忘了那个充电的在给我们家买那个手机充电，待会儿问。哦，我这个手机还可以，反正不是。来访了几天，在外面看他们。18岁，他才18岁，真正才18岁，最小的一个，还读书嘞。好久没来了，你几天了？应该是十天。手机里边声音可以加三部手机，可以帮他们加一部，然后自己两部，一部看，一部监看，一部是手机直播。还没想出去，就是要出去。老宝，好，不出去哈。好。哎，那个县哈达呢？那县哈达是谁？他们是哪个团呢？哪个？是哪个地方的？他属于他是绵阳人。哦，绵阳是晓得他们那边。你说他们像对呀、啊、对呀、啊。他是绵阳人。对呀、啊。他的出名。啊。他的出名。不看他的什么。绵阳那边小邓那边刚刚回来嘛。他好像没看到他嘞。他说我的到了，他还没看到人呢。
老家好近嘛，都是阿坝走，安吉走，方便跑几个来回都可以。现在阿坝走那边更近了，啊，到宏远那边就是高速，两三个小时就到宏远了。阿坝走阿坝县那些就再多跑两三个小时就到了。以前高速没通那么远，走到国道的话，那个就时间就长了。到处按的电池限速在60，跑多了就会被拍。我们以前跑了很多，以前每周都要跑个5-6天，一个是每周啊，一个半是晚上，一般晚上12点钟走。那条路上施工车太多了，修水电站也太多了。看我，你们让我拍那些，就基本这前面20-30个队员，刚刚来那个时候我们才来，就这队员，然后后面肯定要拍一些群众啊，跳舞的，不能老是拍前面了。才8点，现在8:32。早点回来，呵呵，每个人都有事儿嘛。说没有，拍了10分钟啊，几分钟那种。傻猪的声音。哦，不是，工程车的声音，看我有傻猪般的叫声。
的那个同事，因为那个扛把汉子的那个头说，因为那个以前那个扛把汉子那有那个长头发嘛，然后长头发就这样垫出来了，就这样围在那个头上的，就这个代表盘在上面，对，就这个代表，对，拴在上面。像一般什么场合在戴那种呢？因为那个以前那个扛把汉子都有那个长头发嘛，然后长头发对吧，他们要变的时候用那个红线一起变出来，变了然后就这样绕在那个头上，对，绕在头上，绕完了就那个留下来的这边放下来，就这样有个辫子就放在这儿，就这样对着扛把汉子。那个一般是代表扛把汉子的代表嘛，那不是每天都戴吗？他每天都要他们，你说他们像以前的话，就是过年的话是那个头发都在头上嘛，这戴不戴都是一样的，反正戴不戴都一样，永远在都在那个头上嘛。他不剪吗？一般还是不剪。那一般不剪，以前是留长头发嘛。就这个样子。那像他们像这种场合一般。过节的时候才戴吗？这个想戴就戴吗？我们现在的话没有，就是现在的话就是表演代表一下以前的那个扛把汉子，就这个意思。我觉得一般节假日的时候又戴上有点有点喜庆的那种头饰嘛，就他们要对付对标那个一样，就戴了过端午节的时候戴一下哈。是刚刚兰卡给你们讲了，然后问了一下为什么头上戴这个头巾，红色的绳子，康巴汉子的表，那个以前他们不讲头发嘛，然后却用红的绳子然后盘在头上，这种场合现在一般就是可能就是过节的时候戴一下表示一下。因为他们头发是不剪的，从来不剪。等着来听，那叫啥是垂杨的歌。等一下我去问送哈达的那个是在绵阳住院的，住院的为什么他送想送就送吗？那我们你们也可以叫我跟他们算，他都要卡了又不值钱，有便宜有贵的，这意义不一样。对啊，以前拍了很多男队员，拍的太多了，你们也说全是拍男的，我拍女的，然后拍女的你们说又不拍男的，所以说我现在基本上就全场跟着跑。男的跳太多了，然后怎么说呢，他们自己做这抖音那些，他们自己跳了，他们始终那些美女有队儿粉丝多，他们就有点郁闷。像王青的时候这么他本来跳这么好的嘛，为什么才那一点点关注，本来也是啊，像我们测试了的，你发同一个视频，男的女的，肯定是女的观看量最多嘛。男的一般都不在意那些，现在他们也不管了，现在不在乎那些，因为他们跳那个也不是为了挣钱，是吧？都是些，他们都是老板，都是有钱，也不在乎这个。像这里面跳舞的都是些附近的。也不是附近的，也是专门跑过来的很多。他们回老家好容易啊，两三个小时、三四个小时就到了，方便跑几个来回。但是我晚上的话，我就出来稍微亮一点，我的微信号好了，这个信号了，晚上的调回，晚上往下面好跳，往上去好跳，晚上就出来了。今天可能。
想买它算了，做了几次了，那个镜头用的频率不是很高。哪个镜头啊？它能卖5-400，那个成交的那个。那像这种直接价格上天价。看到小灯呢，他不是他，好找一下他呢。后面是雨涵。到那个，他躲到哪个地方去了？小灯跳的舞，他不是，他是很柔的那种，不是很那种，不像扎西啊、灯子那种，就跳的，就是活蹦乱跳的那种。他是，温柔的那种，优雅的那种。他教的学生，我觉得应该有阳刚那种，应该比较，应该是的，但是他教的主会。就不是那种，还是看音乐吧，还是看播的什么音乐吧。现在又扎西扎西一些，他不可能跳很慢那种。这也是一组一舞出节了，这今天。有点热，他带了一点，真的，为了围个脖子，围脖子，好热嘛。袖子，哎，拉醋没来用，这跑哪去了？玲玲，你们好久没看了是吧？我节目，你喜欢看的节目，温博，你给我不让我拍谁？拥挤也跳得好，那、肯定啊，温博也跳得好啊。接着，就看。扎西他们跳得也好，镜头切不过来现在。哎，多了好多那种老的摄影。长焦我就不用动了，什么镜头都可以抢到。那发丝吧，有点没遮好，差一点。
飞起来了。那众人意识里面有没有看到波齿？哎，他就摔下来了，没有，我以为摔到地下了，这扎西。今天他没有他，哎，他家里面人没来，他其他有个人。昨天好像在这说的，哎，你帅哥，不会是47吧？还是拍下这些吧，有个在前面的。准备好了的，水这些。哇，这个好高！好。目前是11个，还有几个休息。Yeah.
16个。哎，这不是十七吗？什么声音啊？哦，其他人是那个索尼相机的声音，停止摄像的声音。这丽丽他们都毕业了，应该有时间过来跳舞了。我还没去问花，那送花多少钱呢？没经历过那种，应该不贵吧？应该，这很便宜。他底下来倒出货。哎，你好久来的？他们没来吗？啊，我们那些人没来吗？来了，来了，来了，来了。我是那个，那个我嘛没有，那个我没有。他打是在绵阳住院的，送的，不知道什么关系。他们拉扯到那里来，他们那个干部还没来。
最后一天啊，最后一天有可能有事吧。找不到证了，这是我们这拿，也是要拿手的。拿起的东西，拿东西就捡。七八个。
听着就是比较牛。那天是六月十九，还有六月二十一吗？十九吗？十七号，十七号，六月十七。现在需要纸巾，擦汗的。那天气很热，今天最高三十八度，一般在三十五度，现在应该在三十二三度左右。啊，这几天好热，我们狗狗出去都一会儿就回来，它不想走了。我车开空调都有点受不了，开空调它啊，就是有点还是受不了。九点，九点十一十二左右可以放那个，放那个，就是刘娟老师的那个。他们拍没有一个人拍我这种全程的，没有一个。他们都是拍了拍一个人拍几秒钟，十多秒钟，然后一分钟左右，拍了就走了。要么最多就录把那个女队员录一下，录个一两分钟，然后男队员录一两分钟就走了。我是直接全程，我是整个挨着走，不管你，只要你跳舞，一般都会被拍进去。但我又不认识你，你也不认识我，是不是？不存在那些啊。我不存在啊，我一点都不累。我买了那个拍摄用的那个腿头的套装，那个背心轻得不得了，根本没重量，跟就是把稳定器插在那个一个那个插销上面，然后背着背心那种，一
点都不累，我已经把它给包住了，所以说走几个小时没问题，一点都不累。他们给我们什么都需要，他们已经没有流汗的理由。跳不跳？还跑了？找到妹妹去了吗？那算了，算他了。全部试完，应该最现在最希望就全部下雨吧，要么就是冲凉，冲一下。因为拿瓶水直接倒一下也会还凉快一点。嗯，对，头巾取了吗？那就取了。前段时间他回眉山，然后住了段时间，刚刚才回来。他明天后天飞机哦，回新疆。就是以前他在万年长那边，万象城那边。跳，有人不？这个应该是跳刘娟那个吧？很高，刘娟那个，应该是这个，对对，就这个。哎，好像是这个哎。差不多十一分钟、十二分钟，跳完就完了。这个十三分钟左右，十二分四十八秒左右。好像不，是不是刘娟的？有点像哦。就是这个过去是那个，是那个，就是自己拼接的那种连唱。今天月亮也圆，有点圆，半圆，还明天还更热。明天好像上班的日子。哎呀，高了，我没电了嘞。这个不是刘娟的。这个过有点短，两三分钟。这个新的没跳过，他们没跳过这个，就是这个新的他们没跳过。哦，那么一直在一直在哪里？他跳舞的，然后他说你的手机拍不能进来，他不知道，还10%的电了，等一下我去把手充电宝拿来。我一直想你的歌，这个音乐
之前听过这个歌，但是我跳的次数不多，跳的次数很少。那个补花是谁啊？是跟他出吧，我好快点看。后面那个是包的花是谁？不认识，不是吧？是送花的应该是。这两个小朋友没有那个啊，会走。之前我们跳不了，他还跳，人都跑不走。邻里去的人间的小姐姐。那个来的次数比较少，可以怎么关注他？来的好少嘛，一个月看得到两三天。新人的感觉啊。有时间都看不到。没关注他，有他的那个抖音，有他的账号，没有，我忘了，忘了。今天拍短片拍的比较短视频哦，拍的比较少，拍两三个。前两天拍太多了，发不过来，已经没发完。发太多了，平台一天也不说吧，就是我觉得发太多我都搞忘了，重复一点多。一首歌的话，基本上全部都把它拍完了，三四分钟我就拍了三四。谢谢。我自己都搞忘了，有些花了，有些都搞忘了。反正手机上下面还有好多没花。现在9:22。拉出好多，拉出是那出吗？啥出？拉出太多了。来干不干？这个卓玛呀，那些太多。跳那原来那个更热，更加热。他们以为早就吃完了，早就吃了一遍了。哎，哦，失去了这个位置。
吃这个野猫吃的都是学生，雨涵也是学生，他也是学生，十七应该算不是学生了，应该是大学刚刚毕业没多久。多了两个，一个是丽丽和曲珍，一个是毕业了，还有恩母啊，大同母。对啊，你看吧，我说拍温柔的，然后你说拍没拍拥挤，拍了男队员，你们说拍女队员，对吧？美剧里面都有，太多了也不好。快速！完了。还有一点点，还有两分钟。还有两分钟就结束了吗？啊？那也是到了吗？哎，马上就结束了吗？施工了吗？你在哪里多久就进来？看到还要去什么体育馆？他们还要跳。我有可能在这边跳，昨天晚上对，昨天晚上不是快拍拍了吗？拍了之后真没事了，床上没松，又可以跳。我参加十七号了，男朋友在哪呀？你叫他差别一家的是吧？还有，如果在在星球。在成都常住的他一般不回家，家的时候他随时又不在，没回应啊。拍别人也不好，因为胸没办法休息，一下镜头就是对着他一直在，他都没办法放松。你去别人也拍吧，不要一直拍，哎，我休息也没办法，男队偷懒都不行。
刚才不小林就说嘛，他说他最讨厌那些队员在里面偷摸鱼那种，在里面跳也不跳懒洋洋的那种。因为他组织的一般都是几十上百的那种团队，比较多的那种。哎，我搞忘了，为什么一直在拍的吧？我都录五分钟，太苦了，拍短片可能开始长视频了。还有十七男友，本来也是团队的啦。他要求是在成都常住，哎，马上完了嘛，要有时间在这待的就比较久，不是？你刚刚加入了，然后就出去了，就去其他地方了。他现在要求是在外圈，比如把每个舞蹈全部学会。就是每一首，基本他们跳的都要学会。然后有可能才让你看你跳了过后才加入。现在不是团队三十五六个，但是经常跳舞也就这些，还是有经常就要加的，一去一去就一两个也有啊，很多。女孩也是让他加入，他们不会加入嘛，他也是学生，他要读书那些根本没时间。这些家族都是老板，都在这边开店的。那么卖珠宝的，反正都是，有工作的嘛，自己当老板那些啊，就是。有点过去的。节奏那些有点熟悉，但是里面的歌词不一样嘛，它有可能是台语的另外一个版本，也可能是粤语的另外一个版本，也有可能是国语的版本。几点了？9:34。还快来的是九点半。这个跳着，跳不跳吧？要不跳刘娟那个嘛？刘娟那个13分钟，跳。哎，没有休息感觉呢。9:33。我一点不辛苦，因为我这个装备现在很轻，汗水都没流，他们在流。真的，我那个我年纪虽然重，但是我用的是减重背心，就根本一点感觉都没有。时间到了，你等到那个毛。因为我换了两个手机，一个相机，一个镜头的话，应该在我年纪加上应该在6-7斤左右。它主要那个背心的作用很大，然后根本感觉不到，一点都不累。对，今天跳了9:40。好高。他们说不让我拍温补了，那我往前面拍。我这边焦就可以了，边焦回放一点，可能清晰一些。这个是我喜欢嘛，我要坚持，我喜欢。然后大家现在都认识了嘛，几个月了都好熟了。本来我晚上要另一个，然后本来那个不是为了拍那个嘛。
他们下班了，太热了，回去洗澡去了，回去洗澡了，他们。结束了。家里，刚刚没电了，刚刚一点我把那个取了。谢谢啊，哥。没事，刚刚给了，刚刚结束。谢谢啊。没事没事。喝水吗？不用不用，我一点不冷，我车上有水。看，全是汗水，看到没有？扎西的，他们每一个汗水，我一点汗都没有，没有汗的。不用不用，谢谢不用不用，我一点汗都没有。你看吧，我一点没有，真的不用不用。我灯都全部关黑了，然后你们让你们找走。哎呀，等一下，我看去他们去不去。哎呦，我这个灯，补光灯，补光灯没拿嘞。啊，妈呀，难办了。看一下右边。右边我们拿，明天，明天拿。哎呀，都好。别走了，别走了。我把灯拿出来，灯在这个包包里面。这个，等一下，我他们去那个。啊，那个迷你。他们要去境外。哦，那个省体育馆，走啊，去不去啊？我们去不去体育馆嘛？去体育馆吗？哦哦，对，走吧，走吧，去不去？去，跟他走吧，坐车吗？走吧，还可以。哎，我把那个手机关掉，手机关掉，快点乖。现在时间10:06，刚刚我们拿音响去了，然后有点晚。本来上场的时候也叫我多拍一点。像现在这几天都是基本上以最快的速度就过来了。他们还有车，应该有两三个车，加上我车三个车，应该就是15个人。还有赶地铁的，自己骑车的，断断续续也30多个人左右。昨天晚上他们喝酒嘛，跳了足球喝酒，然后通宵。早上我他们8点到10点钟，还在街上到处找吃的。2点钟。我们是没办法。
要早点回去，不然的话家里面没有反水。老板，爱活水了吗？爱活水，你往上跑。关注的还是俄罗斯的局势，也是真的对中国影响很大的，我们这边怕得不得了。哎呀，卡那个手机了。Yes, not too. 第二场有可能未必还会睡。Only two.这边比较，这没人管啊，这没有影响不到别人，这边是影响不到，这边没有住人了，只有一个出口，然后体育馆是关了，对面的商场也关掉了，写字楼也关掉了，都下班了，这边也是购物中心，有4S店，也是装电脑的，都下班了，没不会影响到别人。这个地方所以放心大胆的跳，跳明天早上7-8点钟都没人管，只要能够跳那个时段。其实，在春熙路那边跳也可以，春熙路香槟广场那个地方都可以跳，没人管。我们下次让他们去了去，可以，那里还有吃的，那边地方还有春熙路地方还有吃的呢。跳累了还可以吃烧烤，吃的小吃都有。也不远啦、这春熙路说明发展更多的跳这个服装舞了。他们来了，那两个赶地铁的，这个也叫拉姆嘛，他怎么了？喂。充电呢，1%，我以为没电了呢，我看到只有1%，但是我查了电源了，一直在。哦，等一下还有一个小灯笔过来，等一下我把那个视频拍了，拍了视频和用那个广丰投送传给他，因为我用了一个清晰度是1.5，哦，最高的分辨率1.5G。
正好在这个位置。主要那边骑电瓶车太多了，要冲过去。好吧，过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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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有车子啊，那边。注意到，好吧。过来。慢悠悠的，一点不急。就看吧，慢，真的慢悠悠的。过来了哈，不要打错哈。过来，过来，过来。这边还在休息。10:14，等会儿10:30走算了，我早点回去吹空调，回去把那个视频剪出来，然后早点传上去。昨天晚上搞忘了，昨天晚上2:40醒了，醒了之后继续，迷迷糊糊的好像又睡着了，就桌子上，然后3点多吧，9点钟啊。又醒了，后来我就睡觉去了，就没管他了。早上起来7点钟出来遛狗狗嘛，然后就转好了嘛，转好了之后就传，然后再压缩，再压了，再倒出了另外一个版本，就是 B 站和头条的，码率只有20兆版本，只有1/4的那个，也有传有20-80兆码率，清晰的是最高清晰度的那个，然后。国内平台我是用最低的，也不是最低吧，还20兆也够了，我觉得。这边还有人来，还有人，你们都知道这个地方跳一跳一点两个，12点钟来都有人。明天你们上班不？明天上班了噻。啊，但是一般事业单位、国家单位有一些上了等于没上一样的啊。好吧。感觉就是摸鱼那种，纯粹摸鱼，嘎，放一天，一天就完了。你星期一才正儿八经那种。我看明天星期天了嘛。啊，星期一上课。哦，那晚上上课了嘛，都要上课了。那下一周好像完了，这就放假了。暑假了。
喂，好看哦。嗯。蛮适合。哎呀，有暑假有哪去耍还不晓得。反正穿鞋走吧。这不就是？这段时间是地质灾害最频繁的。泥石流啊！啊，你只要下午在，你几人去高二地带去，他们大山人去，就是没事。就是以前五二地震的时候，我们朋友在我们亲戚，他们在那儿，在洪源县。他们五二当天嘛，准备回成都的，最后去家又加不到了嘛，没电，那加不到就算了噻。最后回去电也没得，没气也没得，水也没得了。他们不晓得咋回事，电话打不通。五二的话，其实洪源是很安全的。对，很安全。他们完全不知道，他们咋回事？又没水气，就联系不到噻。就等了一个月之后才知道啊，地震了。他们后面才知道。好，我也过噻。啊，他们才知道。其实高原地带不需要啥子救援。没感觉，他们没感觉。肯定啊，只好像很安全。对，啊，大草原没感觉，海拔3300米。如果是甘孜这边就很凶，高原地带。对，我们有个亲戚，我妹儿，我老婆她个。一会儿他表弟在他把石砖就在汶川那个浦海那个学校边边上来，就那个东边边上来那个阿坝石砖呢，进去过。他当时石头满山遍野全是灰尘，看不到。肯定嘛，然后正中了嘛。啊，他们正中嘛啊，他们跑得比较快，就是然后家里面打电话打不通噻，连续七八天打不通，进也进不去。后面隔了十多天从那个从甘肃那边找回来的。他们在把他们的学校安排在分了几个学校安排的。我觉得阿坝就得发展全靠地震，你全靠这个就靠不了了。哎，如果没地震的话，你整个阿坝就发展不起来。他那个只靠韭菜和黄龙，不行。以前是靠那些噻。以前四姑娘山都是他不是全开放的嘛。嗯，还有很多嘛。八卦山那边都还没有大冰山。后面才开始加快进度，修地铁，哦，修那个，修隧道那些，修高速。现在好像要修成。修飞机场嘛，以前。好像现在要修彭州到宜昌高速。我看那个消息说，要修第二条进阿坝的高速的。主要高速以前还是有点危险。你那高速随时以前刚修好在那垮，修好在那垮。都文高速不行。都文高速以前就经常要出问题嘛，要么就是有地质灾害。太高速不行，跑也跑不起来，就显示那个。只要如果这条高速断了的话，你生意上走不动，哎，对，走不动它那边。汶川那边只一条不动嘛？甘孜一样的，进甘孜只一条，就反而不行。所以说多修嘛，要不就重一层嘛，从上面重，还可以噻。从雅安那边再修几条的话，就是从雅安到阿坝，嗯，去到那个小井那边，分架井了，去架井那边还可以走条路。主要现在特别修嘛，现在国家也没钱了，特别危险。但是你要发展川西的话，你只有修路。对啊，因为修路了，主要是修路，现在修好多年一直在修。是不是没停的修？因为五幺二地震之前，2008年之前一直在修路，修了之后现在还在修，所以连续每年都在修路，就是修好的。这个修好久，最好把那个。他就修川藏铁路嘛，也进不来。但是这座山已经修了好久了，每年都在修，感觉都没修出来啥子。隧道。这座山那个隧道信号还是一直。本来那个318本来容量就大，现在容量又大。就是。新上去那条嘛。只那条嘛。蛮神奇。在八大山高头通了噻，那你说这座山也该通了。现在主要修川藏铁路，修川藏铁路，那边那个雅安往那边修，一直在修，修好年了，都没定下，他们自己都不知道，他只是大概是这样子。他们遇了很多我们的那次遇到修路的，他说我们都不晓得没遇到那种条件，从来没遇到那种环境，都不晓得咋个弄，只是边修边空铁子。他们遇到过，相信这个是有所不能的。这就相当于海拔都14000-15000米那种，跨度太大了。其实就像我啥子，走那高速，其实还好，跑过，但是比较平坦。这边就
看第二档，我是不是很喜欢谁？嗯，那很多。主要是汶川那边那个到去了高的地方还没啥子的，就是那个火湖那一带，它容易发坡，还有就是还有那个发生火灾，山林火灾那些。有一次我走那边，往西草方向走，整个左边一片山全部染完了的，全部是一片红的。高速对面看得很近，你铺也没法铺啊。整个这片山，从几万平全部是红，全部在这山。你打没得用啊，只打电话那个就没救了。你那种没有归位的，有啥子去铺啊？你那火车飞机洒水都起了。对啊，那种那个山的海拔又高，海拔高顶干吧？哎呦，粉满来了，你开车来的？没有，我坐科长的车。哦。今天不坐科长的车。我先骑车来的。哦。哎呀，我开了车，我怕车里面被热。要开空调要等多久啊？对，空调半天都热，空调坏了。哎。那昨天不就把？他觉得坐地铁安逸，地铁凉快。对呀、啊，我昨天就把窗子打开，反正不要开空调，把窗子打开。开窗子冲起来吹起凉快些，哎，因为时间太短了，等你只能的话，这儿就要到了。等是真的完了。哎，哦，那儿就该下车了。只两公里多了嘛，你要把窗全部开完吹起来舒服些。就是，然后我今天就想说，有点闷热。开得紧。我就想骑车。要骑车凉快。我骑车到的挺快。今天下午没热的。下午。哦。我骑车到挺快。我先我来签空调，他们差不多要结束了。前晚能动不动吗？今天还比较热。今天周末最后一天。前天。我最前面了嘛，还有开学。啊，还有几个。那个嘛，那个小邓也没来呢。没来。来嘛，进来来。我们这些老年人在这跳。老就是。开了小灯。我这个茶，我充电一直充起，一直是百分之一，一直百分之一。是啊。我起头我以为我都没充起，我就看是充起了的，主要是一直没充进去。跳我们老年人跳到百分之一的感觉，心动下来。这鞭子一直从一边走边用。
我说再得救。稍等，那边来。对啊，他们在来，是不是迷路了？等下看到。啊，不会吧？我刚才看到他们了。对啊，在那个就是小金晚，就是小金晚那个地铁站看，他们进过去坐地铁。哦。看见他们说。他们坐错了，又坐错了吧？还跟那个小灯。啊，还有玉涵嘛？两个他们在一起。我再问一下，我看。今天我没去金晚。金晚人多吗？多啊。要拥挤来了吗？今天。然后不要那么大，光站的是红色，红色的，窗板还是那种红色的，蓝的扎的地方，啊，扎的粉色，后面把它取了，全身是。红色的嘛，就是那种彩的砖的。就是电线了。啊，对对。哪个？扎西都扎了嘛？扎了，有几门扎了？有几门扎？往前没扎。就扎那个。有几个没够，分针扎的，扎西针，还有就是啊，开始条后面全部都是啊，还要把它取了，上扇子山。听到那老歌，哎，全是老的歌，没有一个新的。就是那个网友听他们说嘛，就说你去青羊宫去跳全是老歌，去金湾呢有新歌就是很慢，再去刘娟那个地方呢就是新歌比较多，然后你们喜欢去刘娟那跳，好跳哈，他说拉萨会结婚，新歌。哎呀，今天是今天啊，早上八点半，还是老的啊，一首歌而已。全是老的，全是老的哟。啊。考场，前两天也过来直播一下。他们俩有人在玩，在刷。来了，他们这个迷路了。等一下，我把手机断了，然后跟他手机传视频，应该速度很快。啊，你们猜过来。对，我们迷路了。等我把手机传给你那个。哦，好的，好的。因为我马上要走了，十点四十。哦，你把那个隔空投诉打给我。隔空。哦，你是安卓吗？安卓，对。哦，那个怎么办呢？我是用苹果的，要么就发给你，发给袁，要么。袁是不是苹果？他苹果，但是我发不了我吧。嗯，他不是传了也可以吧？传不了。哦，就是说是苹果，你就弄这视频发给我们嘛。视频我那个音乐，哎，不是苹果，
视频我们压压，这个是1.5个 G， 1.5个 G 的。你看他意思就是你的这个是、哦、你的这个发给他的话他可以转给我，对对对对对、哦、哎我把那个投给你嘛，那个给工头手机把给工头打开我把传给你，给工头手机啊，对啊，走，谢谢。这个是用的 HDR 的那种、哦、因为你走动的幅度比较大，然后我就直接把那个开始的时候他就有那个我就直接用来转场、嗯有那个专场，你看有些他要就稍微有些他要放一下，他去切换一下，不然的话你因为他你这幅度有时间太那个也叫不把握，给你我已经画的是一个自己捡起来的块儿，你发给他就在、你把电工头打开的看，拿回自己来，对对，在哪里弄的？是叫什么名字？不见过吧？哦，对，哎，试一下吧。那、我自己去找。等等，他应该来了。嗯，没找到，找到东西了。要不你给重新改个名字嘛？没有，你在系统设置里把你的手机名字改个名字，比如说他们挨个我们加个1.34。改了吗？在。没有去改过。没有，我可以帮你去。改个加个名字加个多少字母都可以吗？随便是加个1.34，然后把那个给工头给工头发下去，然后再重新原厂再重新弄一下，谢谢啊，这个还能起来，他那个蓝卡还是什么？蓝卡，昨天那个新生，那个应该我们拍了吧？我不知道啊，你问一下他吗？就是那个，他那个有没有微信啊？有微信的，他应该有微信吧？我等会我没有，我有他的 QQ， 正在转换。蓝卡吗？对，我有他的 QQ， 他加我 QQ 了。你跟他说什么？说什么呢？拍了的吗？昨天拍了那个视频，拍跳舞的视频。好吧。还没来呀、你们为什么不发不来、你发不我们你放那边吗？我们再发一发，放吧，你发的话放到晚上系统都不操作，因为你放我们俩一起的车，两分钟以内的，我放两分钟以内，就是不给钱，我弟弟发烧不影响，没发好，我也没有影响，反正也没有等一下压他的压有点大那个，哦，就是我放过去了，哦，你也放吧，好吧，因为我把这个一起放过去吧。哦，不该是我这样走，没事，我帮你，我放手机边上。行，你吃吧，你吃吧，这样放。那的给你的，我一定转给你。像我跟他们拍的都是我发了之后，他们是一样的文件。比如说我跟他们像这上面其他的都是发，拍了之后全部都是一样，然后。反正我不收钱，不收钱的，我以后不收费，不收钱。你接受了吗？还没有来啊。哦，那这还在传，还在传。哦。拍了之后，我那边一般我压了之后直接传上去了。那比如说我跟开局的都拍了，然后直接用手机，他那个手机直接传给他，他后面这他自己把握住，以后我一天传一个，或者是今天传一个那种。因为我那边已经传了，都没关系了，不影响。三十不要传吧，不然我们自己传。不影响，反正我们那个也不存在，像我那本身也不在乎那些，也是一两千，我肯定没搞定。所以一般发了也没人看。跟刘娟那段时间，他跟我说，他说你发那个视频，是不是有点夸张了？我说没有，我说自己的意思，是不是？因为我自己，比如说我教育，比如说别人都叫个用的是过端皇后，到过端午后那些，他别人也没说啥，是吧？只是说，比如说你跳的好，没是说你跳的好看，没说你跳的太差，是吧？就这样，没什么影响啊，对他是没事，毕竟是我们那个是可以当做教材。有人学习的话，你就当时要医院的话给我做；你说视频的话，就是
试一下吗？重新进去，重新进去，重新发挥一下。所以一般一两个小时左右，他们专门把这下来看，就是来来的一些，他说我面膜有些没有在意的一些，我发了之后就没管，他说你把那个扇子不能打开，我说没管，我没在意那些，他说你要么你有其他办法，后面他那个发他那个头条那些，他是可以你发的时候可以想下载或者不下载。我都没注意到，好像是已经关了的，以为是我就把账给删了。那种一般我觉得挺少吧，因为他都是网上太多，他得跟他学会。有点像那个团队做那个一举出头那种，就那种，他基本上完整的都是。但一般怎么说，就有些自学的还是挺多。其实在国外的一些，他们自己看是自己组队，在一些在纽约啊那些，在多伦多他们自己自学。有点慢，我早知道把龙的普通版本那个说不是很清晰。那是你手机放在这里。这里拿的嘛，反正应该距离差不多。他在后面就看，要看视频就不要买了。把那个退了。人家以为我死了的，没有你看。
他也给最新的抖音放点东西，人家直播也在抖音上面认识。以前那个张琪那个30多万粉丝，他那个直播的时候就没啥人看，只有放作品的时候他有人看。他另外一个账号有9万多。8-9万我不晓得他，我们的人气上不去。上次你要随时每天去更新。我上次刚来的时候吧，我刚来在成都的时候才第一次玩抖音嘛，再后来人家有那么多人喜欢噶，在我想就是开抖音的话比较认识的比较多嘛，所以才开了就才900。我是893个。我也是现在才开始。我这个视频号的那个83个关注的是前天晚上发了这个视频之后，粉丝只有7个，然后他就涨起来了，涨到83个去了。对，因为像也撇了2万。你那帮人家店在跟他就给你发走。哦，对呀、啊。我这几天回成都的时候涨了4个，上次我回来的时候9个，就是成都。但是我没发作品，应该昨天晚上看到了。因为跳舞的都有抖音，他们都是有抖音，他们的要么一般玩微信都不用，这些抖音叫交流的是。像有些反正不玩的他都要注册一个，自己撇的自己耍。我们抖音的都注册了一支的，很难的那个，因为我发布的东西都是发到头条那种，它同步了更新的，就是一发到头条上面，它抖音上面也有那种，一发到今日出来那个西瓜视频上面，它上面也有，他们三个是同一家的，同一个，但是数据不一样，你在西瓜上面你看的数据和在头条上看的都不一样，分开的。如果你天天坚持拉这些，中不中？中不中？我有那个本心。你天天拉这个，中不中？这个单独拉有点中，但是我有本心，我放点儿，就一个支架，中不中？很轻。啊，那么慢，这么回事？这个是我单独的吗？这样就他俩那个。很慢，很慢。时间给你留一下。像那个，他反正那个投那个抖音的，他有他自己刷啊。比如像温布那种涨很快那种，因为他们不专门请那些就是粉丝比较高的那种推那种，他就专门推荐嘛。对，不，他就是撇的人，他本来粉丝很多那种，他自己在推他肯定涨很快那些。也不在呀，总是有粉丝多，但是像那些有点撇的耍的那种，有点大的那个，他粉丝也是一二十万，但是没任何收益，他本来关注他的人必须关注他才行，并且只是他自己撇的耍一点，反正流量量很大，但是没有赚一分钱。啊，是。他也没有任何啥的收益，啥的。他就喜欢关注。我昨天晚上加班，从那个，他过去在我发行，加到12点钟，我去那个每天在那儿，他就坐到旁边聊，搁到4点钟才回去。然后天天天天的，本来想到你们那里来的，我们今天早上，然后这两天他家不让我去，我也没办法收获，差一分钱收益。我等了你们是啥价？是啊，你是肯定少。今天晚上去嘛，我去。还有他手机，真的还在拍小米。真的，你们去了啥子？我早前走了，现在就走了呀。现在还没到点。苹果的那个接工投诉，接工投诉可以，你不是你啊，是不是你们的师傅？你们去了不？这有蚊子。好慢。我就好黑哦，噶，从来没黑过自己。而我这天不是我自己生产的。这演员是我们，他周围是我们。那个女子，我在那边加了微信，她说。
转那么圈圈的，你看我们去的那个地方叫什么？
是 KTV 吗？还是就是演艺机？卡卡布演艺机的吧？卡鲁布一号。啊，买点演艺机的。啊，哦，那我们一起嗨。我那里有一个小。嗯，来了来了，小姑娘去的。去去多少？嗯，好的。我们直接等一下就给他清楚。要么我就不用管，你就试一下吧。我把那个，我这个是，就是那个。这个是你吗？对，昨天晚上拍的。哇塞！这个是它独立机，就是很亮那种。就是苹果手机看就是这种效果，和其他的款呢就是普通的这种效果。就这个给它那个，因为它那个是就是不比时间的那种。就是很真实的，就你用安卓的话，有安卓手机是能够支持的，就是 HDR 那种效果，就它一样的效果。目前独立全都是 HDR 效果。哦，现在应该可以查，就独立查。这个我这个抖音的太大了，回去重1.5个 G。就刚刚那个视频是多长？两分钟。两分钟非常非常。但是有点大哦，1.5个 G。1.6个 G，那这个怎么传？我回家传，要么我试一下吧。流量应该是够的。这个也是两分钟的吗？对对对，我们试一下吧。都传了。这那个原 PD 原文件 PD 在哪？那就是这样吗？对对对，你说这种对对，真的是这样，为什么不能选这样？就选这样嘛，上菜我在哪里？你说这个吗？这种选一个原图。哦对，这样刚刚没选原图，这个第一个没选原图。没选。可以取消吗？原图它图片应该可以，但视频我不知道是不是一样。视频的话应该是一样的效果。别转。这个是手机拍的，那个这个是1080，分辨率很差的。这个是普通高清的那种版本，所以说手机拍的那个就是普通将近看嘛，然后加一些字幕那种。我都发抖音平台看一下那个。自己发的那个效果，你一下子看出来，都是手机，相机和手机一下就看出来了。这个多少来着？刚才两分钟吧，两分钟以上是吧？嗯，它不能超温度一类的，温度一类。哦，会传的，慢慢来。传完了。传完了再走。我们去跳桥。你手机啊，哦对，哦不用，我直接走了就可以了。走吧，我们走吧，走，没事。又一个穿完了，你看效果。你看一下效果吧。穿完了吗？又一个效果穿完了。
好大的话就很慢，如果小的话就很快。因为我自己视频多得很，我就害怕那个它存不下来。这个几分钟来着？这个刚刚传完了，这个也传完了。这个传了。这个两分半左右。这个是，你都是两分左右。把那个撕逼删掉算了。这个是看了刚刚看上去六刀了吧，这个看了50了，没穿多久。因为我发的太多，太杂了，那个什么都得发，只要喜欢的全部发上去。这样好看，你看才这样，这就是普通的。是，这样的话，就是你就这样一直拍，一直拍一个结束，拍个5分钟嘛，就是两个的，就这种。但是一般来学的话，跟着学就学完了。对，这个好看。我懂了，这个清晰度不行，像我之前给他拍的单独拍的那种，你看你看的是单位自己拍的。要说很大的那个，因为我以前拍的那个，我这段时间拍的太多了，单独拍的那种就已经，这种就是单反拍的，这个是 4K 的，这个我发了之后，他在自己想发就发。这些就是七十五，像酒一样。这个还是用那个电影机拍的，还不是用那个另外的机器。这就是那个另外的。不是，我说的是昨天你的，我说昨天我是见过。这清晰度又不一样，这是4K的。看翅膀多好，清晰。那个花十天，全花十天，清晰度很高。一般要么就是在跳舞的时候，一般手机敲片那种，我就发就是七头的，就这些手机片的一些就是。跟黄师傅完全不一样。叫刘娟熟悉吧？熟悉。他也是老师嘛。他教舞蹈的嘛，教师舞蹈。是。他那个舞蹈受欢迎。我都不知道他的那个号，后面我才知道。那这是我。上班一会儿把门关上，知不知道？好的，那辛苦了，没事，下次再见啊！明天再说。